分数盲村通，我是戴宝春，我是余小峰，欢迎各位收看台湾史望春风。宝春，咱今日要讲什么题目？我先讲一个故事给你听。当然，这不是故事啦，这是一个两个人的对话。嗯，哪两个人呢？咱知道台湾有一个很有名的学者，叫做沈君山教授。嗯，1996年哈，沈君山教授到北京去。嗯，他跟江泽民有一段对话，他们的领导，对当时的中共的领导。嗯，那这个对话我跟你介绍一下哈。沈君山就跟江泽民讲哈，他说台湾独立派或许可以称作台湾民族主义者。我啊，记得江泽民的文化信仰呢，一共什么民族主义者？是不是高山族啊？他说，除了高山族，不都是从中国去的中国人吗？那么沈君山就回答他说：哈，高山族不过30几万人，也不搞独立。那么现在台湾的居民98% 都是从大陆移民过去的。我第一次在看这两个对话，我们现在不管政治立场，我们在看这两个对话的时候呢，我们以一个专业的人去看这段，关心说，两个外行，两个讲外行话，你知道？两个外行，两个讲外行话，你有什么看法？这个不是只有这样哦，我记得以前曾经也有一个哈、哦，行政院长，行政院长是权力很大，这个总统旗下的人物，大概也是7、8年前的时代哈、哦，好像姓李，对不对？他也提到说，有人就执行到一些原住民问题嘛，他就讲到有这个原住民有平埔族，他说台湾不是只有九族，哪里有一族什么叫平埔族的？还有扁平族哎，所以我觉得这种人也当上行政院长了、啊，所以可见呢、啊，就是说其实很多人这种在位者位高权重，但是也不见得对台湾多言独行，也不见得了解。官大不一定学问大，但是我们也不要笑他们。过去我们的政治环境使我们的教育很特殊，特殊到说我们好像只有知道汉人，不知道原住民是什么。然后谈到原住民，就说啊，就是高山族，或者是只知道九族文化村，或者就是山包，或者是九族文化村。现在好像搞了10组、11组出来了。可是我们知道有一个平埔族，甚至跟这个平埔族，平埔族跟你跟我有什么关联？然后又有高山族，到底高山族、平埔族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今天来探讨这个问题。我们今天主要谈的就是台湾的原住民，也就是台湾早期的主人。我们不要以为他跟我们没有关联。我们有什么关联？等一下听着就知道。那么我们就先从高山族、平埔族谈起。那分哈，其实台湾的族群蛮复杂的、所以大家也都知道，我们现在常常会讲说，我们台湾有4大族群，所以我们应该整个这样稍微观察一下。像我们常常讲4大族群，我们会比较尊重，所以第一个就讲到原住民。那原住民其实一般又分成平埔族跟现在所讲的那个原住民。那其实平埔族就我们历史的了解，可以再分很多族，然后现在称的原住民也分成9族、10族，现在甚至增加到12族，这是代表它的多元性。然后另外就是当然语群最多就是喉咙朗，然后再来客家人，或者是说后来的这个所谓外省，或者我们现在称作新住民。所以我们在对台湾的历史文化要了解，其实一个非常重要，总称是台湾人没有错，但是里面的族群差异是很大。那因为我们想要了解比较早期的历史，那当然原住民是很重要，所以我们可以从原住民来谈起。那台湾的原住民族，我们从过去到现在大概就有一些不同的分类。以前是当然采取一种歧视嘛，所以把原住民啊叫切欢，平埔族叫做收欢。现在古族少个呢，我以前细人吼，常常咧无乖，无乖，我阿公讲你切欢啦，没有切欢。对，那个是过去其实一个比较污名化的用语啦，比较平常哈，那中性的分类就分成所谓的或许过去把它称作高山族啊，把它称平埔族。那我们现在基本上就称作原住民或者是那个平埔族。我想我们可能可以做一个很简单的分类，各位观众一看就一目了然。对，所以从那个近世以来哈，就是外地的人进入台湾之前，台湾这里早就住了很多人，这些人大概我们就是所谓的原住民。那这原住民后来呢，就被分成两个系统。一个叫高山族，一个叫做平埔族。其实我感觉说这番分法有一点 stupid， 这个不是科学的分法。高山跟平埔是怎么样分的、我们发现说原来他们是用地缘来分的。你住在山区的叫做高山族，你住在较平地出来叫做平埔族，这样分啦。事实上这里面有很多族，其实我们综合起来看的话，这些不管是高山族还是平埔族，它其实都是什么？都是南岛民族，都属于南岛民族了。好，那我们这张图呢，也许可以
各位，请各位先看一下啊，这个早期被分成高山跟平埔的范围大概是这几个范围啊。如果看到黄的部分，这黄的不是新党的地区哈，不要误会啊，这个黄的是靠比较靠山跟山区多，山区多啊，就是高山族啊。那么这个绿的当然不是民进党执政地方了啊，这个是属于平埔族范围。今天的高山族大概